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强子，我现在在湖南呢，最近好瘦了，天天都忙着直播，给你们看看好玩的啊！看，今天发现了一个比较大的废弃的山庄，然后我带你们进去看一下啊，这只是其中的一栋，这里只是其中的一栋，我现在进去带你们看一下这屋里啊。打扰了，进来看看，一会儿就走。看，兄弟们，这里边看样子得废弃了个，应该年头不算太长吧，3、4年应该有吧。看屋子里面连空调还有呢。这边是当年的那个麻将机啊，还有一次性的牙刷牙膏，我感觉还挺好的。带你们上外边再看一下。晚上我要穿着靴子，要不然湖南这边蛇多，万一再咬到我一口可凉了。继续往上走。我的天哪，就感觉这种地方这里面不止一栋啊，看连排的好几栋。先进来这个看看，这个被锁住了。哇塞，这个可以进来，开门直接欢迎我。这边卫生间，空调全部都在。竟然没有人过来偷空调，看样子这个装修很老了。我还以为这是蛇呢。看，集娱乐、会议、商务、餐饮，配有豪华会议室，住宿部有高中低档50多个。我的天，酒吧、茶楼、按摩，还有按摩的地方了。从那个房间出来，一直往上走，然后那边全部都是杂草啊，暂时不好过，得要穿靴子。上面应该也是客房部啊，跟这种应该是一样的。估计这个按摩休闲的地方应该是在前面的那几栋房子，因为我刚才过来的时候那边也是废弃的。带你们看一下这个附近的环境啊，然后不知道我在哪直播的给我评论，我会告诉你，或者给我发私信啊，然后晚上会在这边直播，在这边住一晚上。